Hello， 大家好，我是安妮，今天继续来探索动物森友会中的小细节吧。这一部影片是雨天特辑，来看看细节控的动森在雨天里细心的都有做哪些细节和彩蛋吧。影片开始前，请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还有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支持我吧。雨天走路呢，脚边会带起小水花，仔细去听也会有踩水的音效。但如果是走在泥土路上呢，溅起来的会是脏脏的泥巴哦。平时掉落进地洞里，溅起来的泥土是这样的。但如果是在雨天里，溅起来的就是脏脏的泥巴哦，看起来真的是湿哒哒的呢。果然是细节控的动森。如果我们的人物在雨天不打伞的话，仔细看帽子这里都是有被淋湿的，颜色会改变更深一些，也会有湿掉的效果。但如果打伞呢，帽子就不会湿掉了。两边对比一下，太细节啦。拿掉伞的瞬间就会变回湿哒哒的帽子，真的是有一点厉害的细节呢。虽然说动森的人物打伞可能因为美观根本就没有盖到脑袋嘛。下雨的天气里，在外面闲晃的小动物们是会打伞的，或者是穿上雨衣和戴上帽子。不同的动物使用的雨伞也会不一样哦。例如玩具熊使用的是熊熊雨伞，线熊使用的是枫叶雨伞。大家可以在雨天去观察一下自家的岛民们都在使用什么款式的雨伞哦。那如果你很不喜欢他们在用的款式，也可以考虑送一把新的给他们，在下一个雨天是会拿出来使用的哟。不过也是有几率会被当作室内的家具给摆出来的。有的时候岛民们也会穿雨衣，雨衣的款式也是会经常替换的。在这其中最特别的就是青蛙岛民啦，你会发现雨天的大家都会打伞，唯独青蛙岛民呢是不打伞也不穿雨衣的。这个是因为青蛙不怕水的设定吗？也太可爱了吧。那话说回来，为什么鳄鱼家族却要打伞呢？除了岛民 NPC 们在雨天会打伞吗？大明星 KK 是没有打伞的，即使没有人在聆听，在下雨天也是一样的演出，果然是风雨无阻的歌唱家呢。龙克斯和于斯廷也都是没有打伞的，卖地毯的洛兰和卖大头菜的曹麦没有雨伞也没有雨衣。除了游走型的 NPC 们，在广场驻扎的小分队呢，薛格是不打伞的，莫非是因为他的帐篷已经自带雨伞吗？而且他有戴帽子，如果仔细放大看他的帐篷，也是可以看到有雨水弹起来的水花呢。石像家棉儿，当当，石像家当然是不能淋雨啦，也不会错过雨伞的石像。棉儿使用的是蕾丝雨伞，和他整体的风格也是很搭配的呢。另外，游走型的狐狸是打伞的，他使用的是坏掉的雨伞，这边的伞骨崩坏了。然而大家不要觉得用坏伞是不是因为狐狸没有赚到什么钱钱呢？ No， 最便宜的雨伞售价其实不到1000零钱，例如童话风的和油纸伞，破旧的雨伞反而是更贵的哟，要1570零钱呢。奸商嘛，不可能没有钱的啦。雨天是有雨水落地的音效，落在屋顶上也是有额外音效的哟，放大仔细听一下。商店的屋顶因为是金属材质的，放大听呢音效是不同的，的确是有水滴打在金属材质上的音效呢。再来听听看其他的屋顶吧。除了室外的屋顶，我们躲在室内也可以听到雨声哦。走过来窗户，打开窗帘，有没有人和我一样觉得在室内听雨声特别的疗愈呢？窗户上也会有动态的雨滴呢。另外，如果在雨天有露营地的访客，这里是个帐篷，进来听一下。
听到的雨声真的就像是雨水打在帐篷上一样呢。在下雨的室外，地面上会有溅起的水花，另外在河流中也是有雨水溅起来的水花哟，在海洋里也是有的。除此之外呢，来看看其他有水域的家具们吧。小水桶，有水花的石水盆，也是有水花的小鸟水盆，喷泉都是有放细节的水花。不过再小一点的家具，例如咖啡杯，似乎就看不到水花了。雨天的树木上都会有被淋湿的效果，亮亮的，它们的颜色也变深了。在晴天我们摇树啊，除了会掉落树枝，也是会有树叶落下来的效果。但如果是在雨天走过去摇树或者是砍树呢，是会有额外落雨水的效果呢。再来去砍一下灌木丛，也是有雨水的。摆在室外的火啊，在雨天是不会熄灭的，例如蜡烛、婚礼蜡烛，甚至是柴火，都是不怕雨水的火焰呢。这到底是什么神奇的黑魔法？晴天跑步摔倒溅起来的是尘土，下雨天如果跑步摔倒了呢，是溅起来了一大滩的水花。关于摔倒的细节，动森果然都有做得很好呢。前袋子不论是在地上还是在树上的，因为淋雨的缘故，布料材质的袋子外观看起来是湿哒哒的。在晴天的前袋子则是这个样子的。下过雨之后的花朵都会亮晶晶的，代表被浇过水了。这个效果和我们自己主动去浇水是一样的。有浇水的花朵会特别容易杂交或者是自我复制，所以在雨天是培育花朵的好时机哦。如果你不想要花朵疯狂的繁殖的话，记得去用栅栏之类的把它们锁起来吧。如果大家想要收看更多关于动森的影片，请记得要按下订阅，也不要忘记帮我点个喜欢，还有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支持我吧。我是安妮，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咯，拜拜。